农场这个养猪户啊，啊，都主人准请慢叫吼，做头前行。啊，慢叫也客气讲，啊，你做头前搞错咯。爱饲猪吼，伊都惯势，伊拢爱赶猪啊，赶惯势啊。伊阵甲讲，无啦，我拢惯势行伫猪的后壁。讲日本狗，啊，中国猪有无？遐到二十八事件了有讲狗起猪来有无？吼、哦，讲日本人等于吼，啊，日本狗是足忠，对这個土地足忠啊，会照顾这个土地啊。中国猪来吼，吞甲即马山崩地裂、土石流有诶无诶？吼、哦，啊，即马到中岛就完了，这个养猪户就请伊食中岛饭吼。哎，你饲个土鸡啊，就去控规只土鸡啊，那控到哪烂？哎，中国人做爱食，迄个鸡卡合作应该号一个名凤爪，好无？啊，即慢慢就大声就为迄个鸡卡就硬个。啊，只鸡啊，就两只念吼，硬个一只了就，硬个一只讲要给迄个主人食。啊，主人说，这凤爪真好，你爱食过？哎，主人讲无啦。阮无咧食鸡脚啦，阮拢嘛食鸡肉吼，剩个鸡脚阮拢留互狗食啦。哇，迄条有，我阿妈叫规个面拢滴落。好，啊，我是今日啊困啊袂醒啦吼，啊先讲者互恁笑者。好，啊来进入主题，张邦讲无煞吼。足侪人咱来讲，台湾是美军。占领的所在，伊讲哪有美军，我拢无看到吼、哦。啊，咱来探讨啦吼。即、哦這个麦克阿瑟一般命令第一条，这是美国参谋联席会议吼、哦、所拟定，伫1945年8月17日，有即个当时的杜鲁门总统吼核准了授权予麦克阿瑟将军吼，伫1945年9月7日。伫日本的这个东京湾的秘书旅舰顶馆的投降典礼哈，来发布命令，蒋介石代表民军来台湾接受日本伫台湾的军队哈来投降哈，把因的武器缴械哈。OK， 啊，你个注意讲，用命令的方式哈，因为当初是蒋介石伊是迄阵战区有分欧洲战区，好啊，中国战区。麦克阿瑟是负责太平洋美日太平洋战争的舰库哈，啊，咱台湾是太平洋战争的舰库，唔是中国舰库哈。但是因为美国伫1945年8月7日哈，连续牵两条广岛甲长崎牵原子弹，日本的天皇，伊讲哇，要是按这两粒牵了，我就死遐济百姓哈。啊！那美国唔知还佫偌济点嘛？啊！那拢搞轻轻的，我大和民主会变啊！所以看破，赶紧伫8月15日宣布无条件投降。好、哦，啊，这个现在一定用命令蒋介石。好、哦，这个伊个位阶关系啦哈、哦。因为杜鲁门总统是所有的盟军的统帅了，对吧？好、哦，啊，麦克阿瑟只是太平洋战区的统帅，啊，蒋介石。伊是中国战区的统帅，好啊，所以杜鲁门总统伊用命令吼蒋介石哈 ，OK， 好，啊，先啦，一定分配什么人去占什么所在哈，这是因为美国是日本台湾的征服者，有权利来分配盟军去占领什么所在，好，譬如讲，北美迄个一号命令内底嘛规定。北纬38度以北，哦，就是北朝鲜，包括中国的东北地区，啊，遐的日本军人爱向苏联远东军总司令来导航，好、哦，啊，那么北纬16度以北，印度支那，就是北越，哦，迄阵法国的属地，哦，包括台湾甲平哦，是向。蒋介石的部队吼来投降，个，这就是美国分配，因为美国是打败日本，所以他有权利来分配哈，谁占领什么地方哈 ，OK， 好，过来，
旧金山和平条约，哈、哦，伊个第二条讲，日本放弃台湾甲澎湖的管辖治理权，但是伊第二十三条诶，确认美国是对日本的主要占领全国，而、哦、且、啊、日本当然包括日属台湾，好、哦，啊，所以由安尼来看，台湾美国是依照陶杜海麦克阿瑟一般命令，哈、哦，啊，包括旧金山合约，美国。以及主要占领全国，即使伊是委派蒋介石来给咱管理嘛，哈，哎，蒋介石的部队。后来对日本和平条约的拟定是，他们五十一个同盟国来协商，这是杜勒斯的主导甲分配。好，因为要定这个国际条约，有五十一个同盟国。伫一九五一年的九月八号，伫美国的旧金山开会了，来签订的哈，签这个合约。啊，中间之前好几年就要一直要跟这五十一个同盟国来协商，啊，看这个条约要怎么写才会让大家都满意，哦，大部分的人可以满意哈。那么这个杜勒斯是美国总统聘任的特使哈，不然这个杜勒斯这个美国的这个国务卿。啊、那来看《台湾关系法》，伫一九四九年的四月七十才订立，但是伊追溯到一九七九年的一月一号生效。什么原因？就因为一九七九年一月一号，这个美国已经跟中华民国断交，啊，这个断交就等于当时的这个麦克阿瑟一般命令底下准等在里脱节一样。所以爱光因定的台湾关系法，追溯到一月一号生效，把迄个连接起来，卖有空窗期哈。啊，这个台湾关系法是美国国内法，是美国他们的参众议院，伫这个因美国因自行拟定条约哈，买迄个规章啦哈，啊，经过因参众议院。高票通过，无堪咱台湾人参详，讲要安怎定这个法，无，因伫美国国内就定好啊。而且，伫一九四九年啊，一九七九年一月七，追溯到这个日期的实施哈、哦，生效，代表什么意思？伊要大家实施，伊嘛免甲咱通知讲，啊，我准备要实施这个台湾关系法。啊，你有什么意见吗？嘛，免问咱的意见哦，免跟咱协商哈。哦，所以这是因为美国依照旧金山和平条约，他才有那个权利啊，嘛、哦、有这个义务来订立这个台湾关系法。咱唔捌听过有英国台湾关系法，或者是法国台湾关系法，好、哦，拢无。好，过来，一九八二年，这个美国雷根总统对台湾有六大保证哈。哦啊，这是当时美国要跟中共要签这个八一七公报进程。这个八一七公报真早就有这个风声，哦，蒋经国伊派的伫美国一挂驻外人员啊，都拢有这个消息啦。所以因这个消息传登啊，到台湾人真惊吓，拢想啊，台湾得要互出卖去啊，因为当时。国共内战，吼，一九七九年的时候，美国有发布一个对华白皮书。这个对华白皮书就是压垮蒋介石的部队的信心的最后一根稻草。因为这个就发布了，就等于美国放弃蒋介石这个政权所以，为一九七九年，这个对华白皮书，美国对华白皮书发布了。美国国民党的兵败如山倒，哦，本来还有那个长江哈、哦，以北是共产政权的掌控，长江以南是蒋介石的政权的掌控。这个对话白皮书发布了，哇，国民党等于怕输早赢，哦，这句话你听有啦哈、哦，怕输早赢。伊都跟阿公阿拍输，但是起码伊走赢，伊要有活落来，走来到台湾啊。
啊，所以因家己迄阵呢，因国民党的报纸家己吼，拍输嘛，讲甲敢若拍赢呢？伊安怎报呢？伊报纸报讲，我军转进，拍输爱撤退嘛。伊撤退不爱写撤退，而写转进。我军转进，转个方向前进，其实就撤退啊！哈，听起来敢那无建树嘛！哈，我军转进神速，一日千里，我安尼有够走不？我听起来敢那作搞哈！我军转进神速，一日千里，共军追赶不及。哦，安尼听起来是不是敢那作搞？作搞算得文字游戏啊！哈，啊，所以。伊即摆走来台湾，啊！即摆伊阁发生第二，敢若第二届要阁发生最后一根稻草要阁掉落来吼，所以规个台湾迄阵，无论中国人也好，咱本土台湾人拢真惊啊！我啊，有可能咱拢出卖阿公了，要过来啊！伫安尼情形下，人心惶惶，真侪台湾人，包括中国人的有钱人，拢想办法要移民出去。美国啦，还是加拿大、澳洲，还是欧洲，所以造成台湾一股弥漫不安的气氛。所以蒋介石就派伊个外交人员去跟美国协商讲，是毋是拜托恁那边雷根总统爱发布一挂消息来安达台湾遮个民心。吼，所以雷根总统尾仔就拟定这六点，啊，咱来看讲，伊对台湾有六大保证是讲啥来。第一，美国无意义，除非对台湾的军售设下杂志的日期。这个对台军售，这个台，你莫想是咱台湾人，唔是哦哈。这是台湾关系法内底伊所讲的对台，这个台是台湾 authority， 台湾治理当局，哈，就是今麦咧管台湾这个单位哈，伊无要停止哈设下截止军售的日期哈。第二，美国未就对台湾的军售的议题，事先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来磋商，来跟伊参详。啊，我要卖什么武器给台湾？啊，你有同意无？唔免哈。过来，美国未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压力之下来停止对台湾的军售哈。第四，美国未修改台湾管理法，因为无迄当时的。台湾人还是住伫台湾，即中国人，因拢认为台湾管理法是保障台湾的安全，哦，真重要的一个美国的法律。所以美国讲未修改，吼，安尼就保障较有保障啦，吼。啊，这个美国台湾管理法内底有讲了，讲维持美国的能力，吼，伊就用英文是用 power 就是讲，敢若讲伊的肌肉的对啊，吼。以军事的强大哈，来保障住伫台湾顶岸这人民的生命、财产哈、甲人权，包括经济制度的稳定。所以你若阿公啊，封锁台湾海峡，还是封锁基隆港，还是高雄港，就譬如1996年的台海飞弹危机哈，迄阵拄啊，李登辉前总统兼彭明敏。迄阵第一届民选，进前拢总合作委任委托这个国民代表咧选总统嘛。迄届是头一届，台湾人你只要满20岁，啊，有公民权的人，拢有资格票票等值，拢会当去选民选的总统。哦，迄届李登辉咧讲两国论，哈，台湾中国一边一国安尼意思。阿强啊，足无欢喜，哦，所以迄阵的朱镕基。都，因发动讲，要在高雄港外海、甲基隆港外海拢划一个禁制区，船拢袂在位啊通过，讲飞弹要在试射，吼、哦。美国就根据台湾关系话，就随派两架航空母舰战斗群来一个过伫北台湾海，吼、哦、海域，一个南台湾海域，啊，这拢唔免咱家要求。美国主动就要依照台湾关系法，哦来保护台湾，因为咱台湾粮食自给率敢若32%呢，
剩的68%拢爱靠进口，吼、哦。咱的米粉啦、啊，吼、哦，啊一寡玉米、大豆，吼、哦，甚至米，都咱要食的物件，有68%爱靠进口。啊，进口爱靠港口进出口啊。台湾的要外销、要赚钱的出口物件，即马讲感觉，给人讲封锁掉了。物件无，咱的外销物件无落出来，出去进口要食的物件，咱无多。好，安尼就会影响到台湾的经济制度的稳定。所以美国依据台湾关系，伊就出兵，哈，免咱个要求航空母舰战斗群都爱来啊。啊，这在迄两只航空母舰的战斗群来，爱开足侪钱啊，哈。但是美国无多。想叫伊爱占领台湾，吼、哦，伊就爱保护这个台湾，卖给我别个国家去侵入占领去，吼、哦。好，过来第五条，美国无意思要扮演台海两岸的中介者，吼、哦，美国袂使施压迫，和台湾甲中华人民共和国展开谈判，哦，不论是啥物政治谈判还是啥物，吼、哦，就像讲即马服贸，吼、哦，即个。即个代志，美国袂施压力，讲叫台湾一定爱跟中国落去谈判吼。第六，美国无支持中华人民共和国对台湾有主权的主张。吼、哦，伊拢讲台湾是以前拢讲台湾是中华人民共和国神圣不可分割的一部分的领土吼。哦、美国无支持阿强啊这个讲法吼，这个主张吼。哦这拢咧安大台湾人的民心吼、哦。第七，好吧，六过来，这个六大主张就讲这吼。啊，过来，咱从来唔捌听讲有其他的国家对咱台湾有任何的保证，还是承诺。敢有其他国家有对咱台湾有啥物保证？无嘛吼、哦。即你有只会当看来讲，美国跟咱台湾关系足密切的吼，其实伊等于是一个监护人呐，哦，台湾这块土地底下伫伊的手里，哦，啊伊也得要甲这个物件保护好，吼、哦。那么，会使讲全世界，你安尼甲看，就是敢那美国会当对咱提出六项帮助，啊，我甲用一个例，就敢那讲。男女朋友交往，哦，到一个程度啊，好、哦，啊，你若要甲这個女孩子娶来做某，这个查甫一定会对这个女孩子做一挂承诺，讲啊，你若嫁我吼、哦，我保证乎你幸福快乐，啊，我每一个月拢30,000块乎你买衫裤，啊，30,000块乎你买化妆品，吼、哦，啊，我阁会当请一个佣人来甲你服侍，吼、哦，安尼甲保证。人唔较要嫁你，啊！你若无讲有啥物发展甲一个关系，这查甫较有可能要甲你保证吼。好、哦，有只我就简单安尼好做比例啦吼。过、哦、来，新竹个乐山吼、哦，有一个雷达基地，然后挂美国国旗。哦，这个就是上新的铺路爪雷达吼、哦。那么，这个伊个征收的范围。半径会当到3,000公里，都侦测去到中国的内蒙古，甚至北韩哈，因咧试射大浦洞飞弹，即只雷达弹拢当侦收着。啊，即个当初预算是差不多300几亿要起的，中华民国爱出钱，啊，其实中华民国出钱，和美国去起即个，啊，起好，煞挂美国旗。啊！中华民国遐钱又倒来，嘛是咱台湾遮戆牛、吼老官所纳的税金交予中华民国，啊！中华民国佮交予美国去起一个。但是伫2008年，马英九选到总统了，美国随讲爱佮追加预算，因为美国知影讲这马英九这统派的心，有可能。会加遮一寡机密外漏出去，所以美国要求讲你爱去追加预算，差不多到400亿，吼、哦，加装一寡
加密的这个设施，哈、哦，因为美国作件一挂机密是接不了出来，所以派来一只操作这只雷达站的人，拢是美国人，亲身底下操控美军底下操控，但是伊拢穿穿便服，无穿军服，哈、哦，所以你袂看到讲哎，美国人穿军服在台湾行来行去看无。那么这个雷达站所征收到的一挂资讯，拢链接去到美军太平洋总司令部哦，伫夏威夷的苏联手里啊。那么较次要的资讯，依靠较会当协调好中华民国的陆海空的指挥部的高官知影哦，将官知影哦，唔是苏联部，因为已经苏联部用猜测呀，用美国甲猜测呀啊。啊，你甲想？敢有一个遮重要军事设施，那台湾毋是美国个军事占领地，伊较有可能互你插一支旗啊！即台湾人纳税金，互中华民国提钱叫美国起个，吼，互美国起即个起个，结果爱挂美国旗，代表讲台湾真正是美国军事占领地啦，吼。好，过来，到底是对一国个咧替？台湾的渔民的富裕哈，啊，咱昨嘛有看了这张，秘书长有秀这张出来哈、啊。当初发生这个屏东小琉球的一个渔民的船长，去伫巴士海峡边哦，菲律宾的公务船哈、啊，开枪拍死，哦，造成民怨，因为咱拢认为讲菲律宾的军事武力输咱输遐济。是安怎？因个公务船安尼只摇摆，穿衫咧乱开，吼、哦，甲咱个渔民船长拍死，吼、哦，造成台湾人非常个愤怒，吼、哦，马英九就借这势面，就想讲要典韦个威风，哦，啊，就派上大只个啥物，迄个海巡署个德新舰，就要去赴渔啊。阿洪笑讲：啊，你个，甲别若真正要出动，你就应该爱派海军出去啊。哦，结果就尾啊，搁加嘛，就真正派一只出去。即咱上新上用的，类似神盾舰哦，啊，这是神盾舰的前身，哦，叫基德舰。啊，这个派出去哇，记者个是哇，啊，来美国国旗才上顶冠，啊，中半中只个才中华民国柴联旗，代表讲这只船嘛是美国咧控制，好、哦，好、哦、啊，搁加嘛，尾啊搁加嘛，讲派飞机。派 F 十六哇 ，F 十六栽了，派幻象2000啊，2000也栽了。好、哦，我觉得怀疑讲这是美国在操弄啊。美国意思讲，啊你嘛卡差不多嘞，啊都派这慢慢啊，赛去啊都意思都啊，你赛无人机，差不多直接都赛过人的领海呀，啊你比人的领空呀，哈、哦。我觉得怀疑讲是咪美国有用什么电子干扰，那无人机无都操控就栽落来呢，好、哦。啊，这是美国在保护台湾的渔民，不是中华民国哈、哦。啊，因为中华民国三军在战争的时阵的指挥权是伫美国太平洋的苏联部的苏联手里。啊、哦，要即马若要大动作的调动三军，得爱美国有下令才会当调动哈、哦。好，同款哦，你若韩国即马无咧战争。韩国的指挥官咧指挥韩国甲美国的部队，但是呐，南北韩战争一个起的是战争指挥权就伫副苏联官美国人的手里，哈，就往美国人去来抓，哈。好，美国核电的意义，哈，咱来看嘛。那当选中华民国的女王的总统，拢爱接着美国的核电，这就敢那讲当时的。麦克阿瑟一般命令第一号长官，哦，和迄阵发布和蒋介石一脉相承的这个贺电哈、哦。这个2004年3月20日，郑吉刚战役就枪击案，阿边啊，迄暗枪击，迄个暴风枪击，阿都联络连双讲，啊，发生这代志安尼，影响选举，是不是要停止选举？啊，连双，因想讲因两个加落来。占要70%的选票，稳赢，伊讲稳跳，较忍耐一工，明仔呐
票投来，阮就要做中华民国诶一阵诶总统啊。讲免照常选举，无疑我讲票开出来，我拄啊赢两万几票哈，啊26000几票款，占迄个比例甲算起来拄啊拄啊赢0.228，我拄啊看这28事件煞敢若有迄个数字拄啊哇哇呢吼。啊！是当时拿军咧做唔甘愿咧，输迄一输啦，输迄0.228，所以因咧霸占凯道的总统府头前遐吼。啊，马伊霸占这个中选会，不要互伊打迄个当选公告吼。啊，所以差不多一礼拜后，拢啊无当选公告也无打出来，啊，美国的贺电也无来，所以另外咧等美方白宫贺电。迄、那个心情吼，大家是足无助的啊！一个心浮伫半空中吼，这大家应该记忆犹新啦吼。啊，咱来想讲，是安怎得爱等这个贺电？好啊，这就敢那讲，甲用一个公司啊，譬如麦当劳，美国总公司，伊伫台湾有一个分公司。啊，那以前这个分公司的总经理是拢美国这边直接派任，哦，像迄当时1945年是用派蒋介石，哦，因代表来管台湾，这个总派这个总经理叫做蒋介石，哦，来管台湾，哦，啊，到尾啊，总经理蒋介石死了，哇，继续为因囝蒋经国来做，但是发展民主发展了，到尾啊，哇，这个台湾这个分公司的总经理，哇，互恁台湾人含中国人南美做位选一个出来，哦，所以尾啊。有选李登辉，有选陈水扁，哦，选马英九，这拢用选的。但是选到你爱名单，定爱送予美国麦当劳这个公司的董事会通过讲，啊好，这个会当准予伊来做。所以爱拍一个贺电，还是任命状，定个任命状，好讲，哎，我承认你即马是伫台湾这间分公司的总经理，哦，叫做陈水扁，好，哦，你当一张啊。阿扁迄阵看 A I T 的这个处长，哈，叫做夏新啊，这个查某的，迄阵恁算交情袂歹，啊，都刚问讲啊，是安怎白宫的贺电一礼拜拢无来，啊，夏新就打电话去白宫问，白宫甲回答讲，只要中华民国的中选会伫伊的公告栏有打这个当选公告，这个贺电我半点钟来就到。结果真正中专会迄个黄时成主任委员去打，哦，哪下都动不好打，啊，那个都为要好打，哦，啊，做 QQ 人啦，无就拢客气啵，但是嘛是随打起来了，都随要哪下贴落来，但是迄个瞬间打起，瞬间人连拍诶，迄个卡面了翕着啊，把这相片寄去予美国白宫，所以贺电伫半点钟来搞。这个贺电一个到，拿军呢就知影讲大势已去，搁乱无啊！因为大头家已经准陈水扁承认，陈水扁是已经是自己的新当选的总统啊，所以就准拿军呢气势准扩散就退。好，哦，啊，台湾人为刚卡特别贺电了，心较放了。好，哦，为家里的咱看头家是虾米人？哦，就是这个君主占领者嘛，哈，哦，安尼大家应该了解了，哈，哦，好。啊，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今日先讲到这，多谢各位，多谢，谢谢，下课一棍十分钟。